哇，欢迎回到我们的直播现场，这里是爱在天地间。哎呀，我觉得导演真的很有诚意，看看我们的现场都是我们两个人的照片，哎呦，其他主持人的照片都撤了，这说明了什么？我们两个是重量级的，终于到我们了。我做主持人一直都有一个梦想，就是有没有可能从早上就是我主持，然后一直主持，一直主持，一直到半夜说再见。但这只是一个梦，今天好像就实现了，好像感觉这就是我们的主场，从现在开始一直到半夜都是我们两个。来，我们俩击掌庆祝一下，加油。导演说了，你们做梦吧。真的是做梦。哎，今天是七夕啊，咱们回归主题哈。在这样一个特别的充满爱的日子里，女孩子特别希望能够听到什么样的话？我觉得可能很多女孩子都有同样一个愿望，那就是心爱的男孩子能够在最浪漫的那一天跟我温情款款地说上我们舞台后面的这四个字母。哦，爱你，我爱你。对，那今天晚上你要等到12点以后才能看手机，才能知道这个信息。哎，那等我一下啊。我告诉你，男孩子最希望在这样一个日子里听到是什么样的话？就是女孩子对他深情地说一句，吻我吧。真的有这么勇猛的女孩吗？这说明真的就成了，你知道吧？当然了，我没有这么直接了，有一个特别直接的人今天跨海而来，我们掌声欢迎宝岛台湾的萧敬腾。Yeah.
厉害了，好帅啊！是，而且我发现萧敬腾一来人气爆棚啊，刚一开始的时候用他的人气都压过了我们。对呀、啊，再让我们听到一次尖叫声，好不好？好不好？太棒了！谢谢谢谢。而且我觉得老萧真的很厉害，因为刚一开口的时候没有声音，对。但是你看萧敬腾临危不乱，唱的依然是那么的完美、嗯，而且最重要的是证明我们真的是现场直播，的确是。谢谢谢谢老萧，七夕节快乐！七夕节快乐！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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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刚才这一首《吻我吧》也是唱的，我们很多女生都想，这要是真的能跟萧敬腾说上这么一句话的话，就值了。可以啊！啊，你现在可以对他说呀。我算了吧，我好紧张。害怕了是不是？是。问问老萧，七夕最浪漫的事，你经历过的最浪漫的事有什么？今天在我们的现场必须大曝光，是不 是？跟我们分享一下吧。掌声热烈一些，他就说真话。热烈的才可以说。必须要分享，浪漫的，应该就是，可能是刚好在七夕情人节，然后追到自己喜欢的女生吧。真的？你的意思就是说，今天其实你是搞定了一个女生，是吗？不是今天，是上一个以前就在七夕节。对啊，如果是最浪漫的，我应该也不是说最浪漫，就是印象深刻的。哎，是真的，那天就像你的那个别称一样，在一片小小的细雨当中。谁说一定是细雨？你是雨神嘛，你一出来就会下雨，对对对对对瓢泼大雨。对啊，然后你站在那个雨地里，然后对着他喊我爱你，然后他就对你说吻我吧。对，是这样吗？这个太复古了。哎，好像我们现场也有要下雨的迹象，有点闷热的感觉，对不对？真的、对啊，小心，我都觉得我们的演播室都防不住雨了。你有带雨具吗？我带伞了，带伞了、嗯、快回忆一下当年的情景。哎呦，真的下雨了。不会吧。哇，这是我们中央电视台新台址。哎，你都能让它下雨。但是也其实我是工作人员的一个恶搞。我们两个道具老师，你们真的是看到雨神来了就要配合的下雨，对不对？如此敬业。好了好了，快说说当年浪漫的事。嗯，没有，就很单纯，因为学生嘛，学生是就也没有什么钱啊，就顶多买一束花，然后不是一根花，还是一枝花，就只有一枝，一枝一枝。对对对，觉得一枝还是挺有钱的。贵，没有一枝这样子。然后就是跟自己喜欢的女生告白啊。嗯，哎，怎么告白呢？我们模拟一下、模拟一下好不好？我就是那个女生。哎呦，太寒碜了，这村里一枝花。开始了吗？开始了。花已经等着了。我已经花等了半天，都快凋谢了。这是什么？你自己看吧。铁棍儿。对，其实是学生时期很单纯的那个恋爱。对，但是我觉得超酷的。哎，你还没说呢，你怎么就给人鲜花，人就答应了呢？就是拿出来大家就知道什么意思。然后他就说吻我吧。他不会这样说的。哎呀，太成熟了。我们把老萧说的都有点脸红了、对啊，真的是、我在想啊，就除了送了这么一枝花之外，老萧有没有也给心仪的女孩子写过歌呀？送一个特别一点的礼物，我觉得要是我的话，我能收到我喜欢的男孩子给我写的歌，哇，那我这一辈子的主旋律一定是这一首，不变了。真的？对，所以我觉得这好浪漫。老萧有没有想过这样的一个想法？其实也会啊，然后有一些歌其实也会针对某些人啊或者是事情去写。嗯，所以我就特别想要知道他写歌的时候，他心目当中的那个女孩子会是长什么样子。哎，你喜欢的女孩子是什么样子、现在是你的众多女歌迷非常关心的。是，现场想不想知道一下老萧心目中喜欢的什么样？哎呦，你看有一个女孩子真的满脸通红，就这样。好想知道。好，我们现在给你带上来道具，现场你把你喜欢那个女孩子拼出来。好啊，好不好？来来来来来来，这是我们音乐频道送给你的新的女朋友，她叫楚楚。你好你好你好。
来，这也是现在时下非常流行的这个脸萌啊。嗯，你看有很多五官，这边有各种脸型，有瓜子脸，还有这个旺夫的圆脸，还有方脸，还有各种发型。我就自己选吗？你选吧，自己来选。那我先选，你喜欢什么样？再第一个，瓜子脸是吗？好。有好多女孩子在摸自己的下巴哈，希望更尖一些。我有这样的，这样子。接下来呢？接下来我来放眉毛、眼睛。眉毛啊，这个是哦。也就是说，他关注完女孩子脸型之后，最关注是女孩子的眉毛。眉毛，所以出门一定要记得画眉毛。他的眉毛一定长在脸的中间吗？对，跟耳朵齐了。嘴，哇，老肖喜欢这样的嘴型。很可爱的，以后女孩子们见到老肖都这样。没有鼻子吗？没，哎，真的没有鼻子。忘准备鼻子嘞。我要鼻子啊。你要鼻子呢？老肖很关注女孩子的鼻，他用一根眉毛代替了鼻子，这鼻梁还挺高。这个额头很饱满啊，占据了脸的一半。头发，别急，哎呀，喜欢什么样的发型呢？有可爱型的，有端庄型的，短发、长发。哇，他喜欢长发的。哇，笑眯眯的。哎呀，这样可以吧？这样眼睛。眼睛呢？哎，我换一个头发，好不好？哎，回来，要换头发。这头发不够。我换一个，这个好像。想到另外一个。对，又喜欢的。这个更修脸型，发现了没有？那一半眼睛都被遮住了。哦，这个很可爱。你真的不用眼睛吗？对呀，这么多萌萌。你希望他跟你恋爱的时候一直处在这种状态吗？没有，他这个是笑容。哦哦，他喜欢单凤眼。笑容，然后眯成一条缝的，一直微笑，一直很温暖这样子。我看看现场有没有这样的，来有模仿一下，是不是？笑成一条缝，让我们看看。就是你站起来，就是你，不要往后看了。对，你看笑笑也把眼睛眯起来，眯起，把嘴张大。可爱，好可爱。不过我觉得这样的女孩子，现在我们需要老肖向她表白了。嗯，七夕节你会对她怎么表白？说上一番爱的话来。来，这朵花，对，再模拟一下。嫁给我吧。你说嫁就嫁呀。好厉害呀。你必须要给我唱一首歌，我才选择嫁给你。我唱一首歌，它是来自我专辑的一首歌，叫 Marry Me， 嫁给我。哇，好幸福。来，有请老肖。哇，哎，我喜欢老肖这种性格，是，就是爱上一个人很直接哈，对，很简单的告诉他，对，直接就告诉你，可以嫁给我吗？对，就是那种一恋爱就奔着婚姻去的哈，这是很实在的男人。准备好了吗，老肖 ？Marry me。我还不知道准备好了没。好像我对他喊 Marry me 有点吓人。有点吓人。好了，可以了。掌声欢迎萧敬腾 ，Marry me。原来你就是未来，我能看见门在打开，不过对我的节拍突然停摆，再次确定我的真爱，你是我这生命中世上独一无二。我说出句句誓言。就算停止旋转世界。
我的心不会变，下辈子再爱你一遍。谢谢，谢谢。哇，来来来，到我们身边来吧。再次感谢老肖 Marry Me， 我们也希望今天所有想要对对方表白的人哈，都能够大胆地说出来 Marry Me。 来来，老肖到这边 来, 老到这边来。今天呢是七夕情人节，中国的传统节日，所以呢我们也特意准备了一个代表爱的心形的这样的一个罐子，我们现场呢摆了很多的这个代表爱的爱之沙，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有请老肖为我们送上关于七夕节的祝福，并且注入你的爱之沙，好不好？好多种颜色，老肖喜欢什么颜色？选一种代表你认为爱情的颜色，有粉红色、紫色、蓝色。蓝色，蓝色，很纯净。有人喜欢。如果你也把手拿到的话，你们俩就有想结婚的感觉。倒香槟，来，三二一，来送上我们的祝福。爱之沙，哇，掌声！掌声送给老肖哈。谢谢谢谢谢谢。哎，今天随着很多嘉宾的注入爱之沙，这个星会出现一个七彩的颜色，是很美很美。对，一定会非常的美。我们一起来期待一下最后的结果。好的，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进一段广告了。在广告之后，我们的爱在天地间精彩继续，一会儿回来。